Pike 音效功能来了。今天发现 Pike 发布了音效功能。话不多说，带大家快速感受一下。首先确保已经拥有了 Pike 1.0 的使用资格。这次 Pike 推出的音效功能是基于 Pike 1.0 平台的。可以看到增加视频音效不会加收额外的 credit， 可以通过手动填写 prompt 生成音效，或者使用 Pike 自动识别生成音效功能。接下来浏览器搜索 Pike， 进入网站完成账号登录便可以开始使用了。我们先来尝试图声视频的音效效果。输入 prompt 内容，上传自定义图片，点击 Sound Effects 按钮，在弹出的 Sound Effects 编辑窗口输入自定义的音效描述 prompt， 注意这部分是选填内容，如果默认不填写内容 Pike 会根据视频内容自动生成视频音效。点击右下角的生成视频按钮，稍等片刻 Pike 便为我们生成了带音效的视频内容，具体视频效果如下。我们继续尝试视频声视频的音效效果。输入 prompt 内容，上传自定义视频文件，点击 Sound Effects 按钮，在弹出的 Sound Effects 编辑窗口输入自定义的音效描述 prompt， 点击右下角的生成视频按钮，稍等片刻 Pike 便为我们生成了对应的视频音效。选择满意的音效效果，点击 Continue 按钮。接下来截取视频音效，这里只能支持3秒的音效时长，点击 Attach to Video 按钮，稍等片刻 Pike 便为我们生成了带音效的视频内容，具体视频效果如下。小伙伴们还在等什么？快来上手试试吧！记得点赞关注哦。